如果這3條美國都接了，那麼就是美国承認自己戰敗，中東全面不保，所有美軍只能撤出中東地区。这就是让美国割地，吐出苦心经营数十年的中東戰略要地，讓美國賠款，賠付伊朗所有的戰爭損失。這就是實打實的現代版割地賠款。更重要的是，伊核之路徹底打開，就差加一條，讓美以直接給自家提供核武器。你敢信嗎？全球第一個要求美國割地賠款的國家橫空出世，就是伊朗。就在北京時間3月12號凌晨，伊朗總統佩泽希奇扬正式发声，直接甩出3大停戰條件，每一條都戳動美以肺管子。說白了，就是逼着美國割讓中東賠償鈔票，堪稱現代版霸權賠款條約。先回顧炸裂名場面，前段時間特朗普還在國際場合耀武揚威，對着伊朗大放厥詞兒：“伊朗你已經沒有值得我們打擊的目標了，可以投降了。”那副勝券在握、不可一世的嘴臉，把美國的霸权傲慢展現得淋漓盡致。可伊朗的回應直接讓全世界拍手稱快，硬氣回怼，不留半點情面。你說的對，以色列值得我們打擊的目標差不多了，但是美國還有我們打不完的目標，等打完了再說。與此同時據說加州已經被伊朗瞄準，當然有一部分是伊朗的潛台詞兒，一句話直接把特朗普的囂張氣焰給拍滅，更用實際行動證明美國想靠武力逼降，純屬痴心妄想。緊接着伊朗總統正式官宣停戰3大條件，沒有絲毫妥協，句句直指霸權核心，徹底打破美國只許州官放火，不許百姓點燈的霸權邏輯。大家好，歡迎來到老友記，我是大钊。先看伊朗3大停戰條件，句句都是割地賠款，戳中美以死穴。很多家人可能還沒完全吃透，伊朗提出這3大條件到底有多狠？為啥說這是逼着美國割地賠款，讓以色列陷入絕境？首先明確，伊朗口中的猶太復國主義政權指的就是以色列。這場衝突本身就是美以主動挑起，伊朗此番表態既是反擊，更是討要公道。根據伊朗總統佩澤希奇扬的正式推文，結束戰爭的唯一途徑只有3條，每一條都針對性拉滿，沒有半句虛言。第一，美國跟以色列必須承認伊朗的合法權益。這一條看似溫和，實則是定調立威，直接否定美以長期以來對伊朗的非法打壓、單邊制裁，要求美以正視伊朗的主權、獨立、和平發展權利，徹底推翻美國此前對伊朗的無情打壓，讓伊朗拿回本該屬於自己的國際地位。你以為這就完了？錯，更重要的是伊核之路徹底打開，就差加一條，讓美以直接給自家提供核武器。第2條，美國跟以色列必須支付戰爭賠款，這是最直接、最硬核的賠款要求。美以聯合發動軍事打擊，對伊朗境內目標狂轟濫炸，造成大量平民傷亡、民用設施摧毀、經濟重創，這筆賬伊朗必須算清楚。以往都是美國向戰敗國獅子大開口索要賠款，如今伊朗反過來要求侵略者買單，徹底打破強者通吃、弱者買單的霸權規則，讓美國第一次嘗到被追責、被索賠的滋味。這個逼兜恐怕徹底要把昔日老大給打醒。第3條國際社會做出堅決保證，防止伊朗再次受到侵略。這一條是兜底保障，更是堵死美以反悔的後路。要求國際社會背書，杜絕美以再次發動侵略，實施制裁，相當於給伊朗的國家安全上了保險，也變相要求美國放棄對伊朗的軍事威懾，徹底收手。本質上就是逼着美國放棄中東霸權，不再插手地區事務。如果這3條美國都接了，那麼就是美國承認自己戰敗，中東全面不保，所有美軍只能撤出中東地區。這就是讓美國割地，吐出苦心經營數十年的中東戰略要地，讓美國賠款，賠付伊朗所有的戰爭損失。這就是實打實的現代版割地賠款，也是全球有史以來第一個國家敢對美國提出這樣的要求。而最慌的莫過於以色列，這個靠着美國撐腰在中東橫行霸道的中東小霸王，一旦美軍認輸撤出中東，沒了最大的靠山，瞬間就會陷入四面楚歌的絕境。
周邊國家的長期矛盾、自身戰略縱深不足、失去美國援助後的軍事短板，都會集中爆發。用一個字形容就是危。以色列的噩夢真的來了，沒了美國這個好大人，以色列在中東根本就沒法立足。反觀伊朗，堅守國家主權，反抗外來侵略，捍衛民族尊嚴，這是得道之行。哪怕面對超級大國的全方位碾壓，依舊眾志成城，應死不降。憑借頑強的鬥志跟堅定的立場，贏得了國際社會的廣泛同情與支持。正所謂有理走遍天下，無理寸步難行。伊朗站在正義的一方，自然有底氣硬剛霸權，這就是民心所向，大道所歸，也是伊朗敢於提出割地賠款要求的核心底氣。再看美以陷入了死局，三大難題無解，霸權搖搖欲墜。問題一美國真的會答應伊朗的割地賠款條件嗎？答案顯而易見，絕對不可能。美國作為全球超級大國，臉面比利益更重要。一旦答應伊朗的要求，不僅會徹底失去中東霸權，吐出石油命脈跟戰略要地，更會讓全球盟友看清他的外強中干，引發連鎖反應。苦心搭建數十年的全球霸权體系瞬間崩塌。可如果不答應呢？伊朗的反擊會不停止，美軍基地、以色列核心目標都會持續遭到打擊。美國既要承擔巨額軍費開支，又要面對國內洶湧的反戰壓力，打不起也耗不起，進退維谷，左右為難，徹底陷入死局。第二個問題美軍若真的撤出中東，以色列該如何苟活？以色列能在中東立足，橫行無忌，全靠美國這個靠山。美國就是他的保命符、定心丸。沒了美軍的軍事庇護、經濟援助，以色列在中東就是众矢之的。周邊阿拉伯國家的積怨、自身的安全危機、國際社會的輿論壓力都會瞬間爆發，曾經的中東小霸王會瞬間淪為待宰羔羊，生存都成了奢望。這就是以色列最無解的絕境，也是美國放棄中東霸權的必然代價。問題三這場博弈到底誰能笑到最後？是美國重拾霸權，威逼伊朗妥協，還是伊朗堅守底線，打破中東霸權？這不僅關乎美以伊三國的命運，更關乎全球格局的重塑。是繼續任由霸權橫行、弱肉強食，還是開啟公平正義、合作共贏的國際新秩序？答案早已注定。逆時代潮流的霸權注定走不長遠，堅守正義的反抗終將迎來勝利。美國的霸權衰落早已是大勢所趨，伊朗的硬剛只是加速了這一進程。這三個問題沒有模糊的答案，全是實力與正義的較量，全是霸權衰落的真實寫照。美國看似強大，實則早已破綻百出，內外交困；伊朗看似弱小，卻憑着一身傲骨、一腔熱血，佔據了道義與底氣的制高點。這就是這場世紀博弈的核心本質。家人們，看到這兒，我們早已看清這場世紀博弈的真相：從來沒有堅不可摧的霸權，只有永不低頭的脊梁。從來沒有理所應當的欺壓，只有天道輪迴的公道。伊朗以一己之力敢叫超級大國割地賠款，這不是魯莽的挑釁，而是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的民族風骨，更是对多行不義必自斃的這句古訓最生動的印證。我是大釗，下期再見。